蜘蛛之死，是伫底有一天发生的代志。释迦牟尼佛仍然无代志，伫底极乐世界的莲花池边，家己一个人慢慢伫底散步。池仔内开的莲花拢亲像玉仔遐尼白，对花心金色的花蕊，不时有一阵一阵的无法度形容的香味飘散到四周围。极乐世界大概是早起时的款。无偌久，释迦牟尼佛恬恬徛伫莲花池仔边，无意中对看伫水面的莲叶中间看落去池仔下骹情形。因为即个极乐世界的莲花池的下骹拄啊好是地角的上下底，所以透过亲像水晶透明的池仔水，敢若透过西洋镜共款，会当清清楚楚看到三途之河甲尖山的景色。即个时阵，拄好伫底看地角的释迦牟尼佛，看到有一个叫做咸多多的查甫人伫底一堆罪人中，甲人下来下去的人影。即个叫做咸多多的查甫人，虽然是一个做过杀人放火真侪歹代志的大贼骨，毋过佛陀会记得伊做过简单一摆的好代志。是安尼，有一摆，即个查甫人行过暗飕飕的树林内的时阵，看到一只细只蜘蛛伫底路边爬。咸多多脚举起来，想要甲伊打死的时阵，伊忽然间想倒转来，袂使，袂使，伊虽然真细，一定也是有性命的，无缘无故互伊无性命，无管安怎，是真可怜的。后尾无甲伊打死，救伊一命。释迦牟尼佛哪看地角的情形，哪想起即个咸多多捌救过蜘蛛的代志。即个时阵，佛陀想，若做会到，为着回报做过即款善事，要甲即个查甫人对地角内救出来。拄啊好，看到边仔，伫翡翠色的莲花叶的顶头，有一只极乐世界的蜘蛛伫底牵真水的银色的丝。释迦牟尼偷偷甲蜘蛛的丝摕到手顶，对亲像白玉的白莲中间对下骹遥远的地角，直直甲放落去。